车祸发生后，救护人员抵达现场，推着担架往前走。看看画面右方，驾驶在一旁拄着拐杖，一步步跟着救护人员。就在几分钟前，计程车司机正开车上桥，结果连续几声重咳，计程车开始慢慢偏左，接着闯进逆向车道，酿成大祸。他声称是因为气喘发作才会握不紧方向盘。听歌听得很开心，很嗨呀。而且到最后面剩下1分钟的时候，出来撞到我儿子的时候呢，他是咳嗽。我看到的画面呢，他是走来走去，所以这是气喘吗？画面会说话，问长在现场来回走动，表情看起来很正常，并没有咳嗽或者不舒服症状。撞都撞了，你还敢说话？会有咳嗽、胸闷、呼吸急促跟喘鸣这些症状，他不会说又突然又好起来，不可能，除非他有用药。气喘发作严重到没抓稳方向盘，车头一偏撞飞骑士，但下车后却能来回走动。家属质疑问长说谎。开车撞死人，司机并没有打电话先救人，反而通报车队，把车身上的台湾大车队 logo 立刻撕掉。如果说台湾大车队它里面有通讯设备的话，它那个无线电会一直传送，它车子里面的所有的通讯设备统统拔光光。那我不知道为什么要拔光光。台湾大车队表示，目前案子已经进入司法程序，不便对外发言。这名肇事司机已经暂时停职，气喘发作肇事撞死人，但下车却能来回走动，加上第一时间把车身上的大车队 logo 撕除，通讯设备通通拔掉，种种行为令被害家属质疑卸责说谎，行为不可原谅。记者陈家明、张若愚台北采访报道。